Nate 老师关心您，高血压是一种常见且严重的健康问题，它会增加心脏病中风和其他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下面我们将探讨运动如何改善高血压的科学根据和解释。一、降低血压。运动对于降低高血压的效果已被科学研究广泛证实。通过运动，我们可以增加心脏的运作效率，使得每次心脏收缩时所需的血压下降。此外，运动还可以促使血管扩张，增加血管的弹性，从而减轻心脏的负担，降低血压水平。二、减少体重。肥胖是高血压的一个重要风险因素，而运动可以帮助我们减少体重。通过运动，我们可以消耗更多的卡路里，促进脂肪燃烧，从而减少体内的脂肪积累，这样可以减轻体重，降低血压。三、改善心血管功能。运动对心血管系统有益，能够改善心脏的功能和血管的弹性。适度的有氧运动，如快走、游泳、骑自行车等，可以增加心脏的收缩力和心血管系统的效率，同时减少动脉硬化和血栓形成的风险，从而降低高血压的发生率。四、促进血管弹性。高血压患者的血管往往比正常人更僵硬，容易产生动脉硬化等问题，而运动可以促进血管的弹性，使血管更灵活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五、减少压力和焦虑。压力和焦虑是高血压的另一个重要影响因素，而运动可以帮助减轻压力和焦虑情绪。运动可以释放多巴胺和内啡肽等快乐激素，改善情绪，促进身心放松，进而降低血压。六、提高身体的敏感度。运动可以增加身体对胰岛素的敏感性，从而改善血糖控制，降低患上糖尿病的风险。高血压和糖尿病通常相互关联，因此通过运动控制高血压也有助于预防糖尿病。七、促进良好的睡眠。睡眠品质不佳与高血压风险增加有关，而运动可以帮助促进良好的睡眠。运动能够消耗多余的能量，减轻身体的不适感，提高睡眠品质，进而对高血压的管理有积极的影响。八、增强心肺功能。运动可以提高心肺功能，使心脏和肺部更有效的工作。透过有氧运动，如快走、跑步或游泳，可以增加氧气的摄取量，促进氧气在身体中的运输，从而改善整体心肺功能。这对于高血压患者来说尤为重要，因为心脏需要更多的氧气来应对高血压带来的负担。九、改善血液循环。运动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将氧气和营养物质运输到全身各个器官和组织，这有助于维持组织的正常功能并促进康复。通过增加血液流动，运动可以减少血栓形成的风险，进一步降低心脏病发作和中风的可能性。十、降低交感神经活性。高血压患者常常有过度活跃的交感神经系统，这导致心脏负荷过大并增加血压。运动可以帮助平衡自主神经系统，降低交感神经的活性，从而减少心脏负担，降低血压水平。十一、增加血管内皮功能。内皮细胞是血管内壁的一部分，对血管的健康至关重要。高血压患者往往有内皮功能受损的问题，而运动可以增加内皮细胞的活性，促进血管扩张，从而改善血管的功能和血液流动。十二、持久性效益。运动对高血压的影响不仅局限于运动期间，持久性的效益更为重要。即使在运动结束后，适度的运动也可以保持血压水平的稳定。持续的运动习惯有助于长期控制和管理高血压。总体而言，科学研究明确表明，运动对高血压的预防和管理至关重要。通过降低血压、减少体重、改善心血管功能、促进血管弹性、减少压力和焦虑、提高身体敏感性、促进良好的睡眠、增强心肺功能、改善血液循环、降低交感神经活性和增加血管内皮功能，运动对于改善高血压的效果有多方面的科学根据和解释。因此，对于高血压患者来说，建立一个合理的运动计划并保持适度的运动是非常重要的。但在开始任何运动计划之前，请务必先向医生咨询。运动应该成为高血压患者日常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并与其他治疗方法和健康习惯结合，以实现最佳的预防和管理效果。 Nate 老师关心您。